好，克里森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周迅。井柏然，我一直在等你说完。你这么压力好大。快！我记得我印象就是说完全不用修改的，有三套，有一件小西服外套，应该是高定，对对对，巴黎那个是我第一次穿到一件衣服，我觉得有点吓一跳，就是哎，怎么会有一件衣服完完全全的严丝合缝呢？就是我以前没有体会过的感受。还有一次就是上次 Mabel 穿的那个，哦，对，那件也是，那个完全没有改，长短、腰线、袖子。你就觉得这件衣服就是好像是给我做的。还有一个是有一次拍图片，有一身银色的那一件比较少，那套也是你穿上就是啊，我的，你知道吗？我的衣服。对对，嗯。其实并没有啊，我一直也觉得我的生活和工作没有那么平衡，给那个自己的一个很好的自我安慰，就是我的工作就是我的生活，所以不用平衡。哦，我的家乡的美食你没吃过吗？下次带你去吃。我从小到大我最爱的一个叫小葱饼，然后那个饼就是呀，你吃刘红的。我听到了刚才。还是挺兴奋的，然后又是和磊哥，因为我们这么多年了又再一次合作，基本上快20年了，也看到一个全新的磊哥。我也是一个全新的周迅，就是肯定跟橘子红了和那个时候的那个年纪啊，包括对表演的认识是不一样的。不然呢？不然呢？有三种选择，一个是邻居，对吧？一个是姐弟，对，一个是情人，对，对吧？总不能是妈妈和儿子吧？姐弟恋，这我知道，这个我还是真的知道。你不能说，嗯，因为这是一个就是一个愿望，但能不能实现这个，还是得要各种天时地利人和的一件事。实现一定是能实现。还是翻了几首老歌，但等拍完戏录完了，应该就 OK， 就没问题啊。都有，不一定要说是抖音神曲也有。因为其实我非常不善于采访和不喜欢被采访，但是这是我职业需求，所以我必须训练自己。有些时候坐在这儿一句话也说不出来，有些时候可以口若悬河，所以我现在已经有一点进步了。那真正采访还好吧？还可以啊。